世界上最具仪式感的鸟，它不仅有强迫症，还有洁癖。除了以上这些，这小子还很有礼貌。好，开始今天的故事。它叫极乐鸟，也叫天堂鸟，准确细分的话叫六线蜂鸟。这张不要，这张也不要，还有这也不要，通通都不要。这小子的洁癖以及强迫症极端严重，容不得这片区域有一片树叶残留。打扫干净后，往地上放了一些刚采摘的新鲜果子。因为它是一只刚成年的雄鸟，这是它鸟生第一次相亲，所以提前打扫布置婚房。虽然丈母娘没有要求，但作为一直有追求的鸟，仪式感要有。紧接着他叼起抹布，认真地擦拭树干，但在他眼中这是他的婚床，因为如果求婚成功，他将在这根树干上做一些运动，所以这个位置必须要擦干净。现在这么讲卫生的男孩子不多见。看到这我都服了，树干已经变得贼亮贼亮了。树如果会说话，大哥别擦，我都快被你擦破皮了。我就没见过这么轴的鸟，你身边有这样的朋友，艾特他来比比。瞧，强迫症又犯了，这还有。终于大功告成，瞬间感觉舒服多了。于是他决定，趁着相亲对象还没来，先把舞蹈彩排一下。那优美的舞姿以及那忘我的风采，他为了这几个动作整整苦练了5年，就为了今天。几个动作？你知道我为了那几个动作付出了多少吗？热身完毕，信心满满。这个时间对象咋还没来？现在的女孩子都这么没有时间观念吗？你妹！此时王阿姨介绍的对象已悄悄来到，看了看地上，哎呀，刚刚精神小伙用来擦树干的抹布掉地上，完犊子了！怎么这么不小心呢？前面刚夸完你，这不是在观众面前打我脸吗？然后对象就走了，白下了一天的功夫。李奶奶，呸！爱要不要，老子找下家去。刚刚看了个悲伤的故事，我们来看个喜庆的。同样，这是我们的男嘉宾2号，也有着一样的洁癖和强迫症。丢掉，全丢掉，就连粉红的花也不要。只要是看不顺眼的东西，大树枝、烦人的树叶、牵连到树皮，全扔一边去。甚至是长在土里的根茎，它都能给你掰断。此时树上又落下一片叶子。你妹的，老子刚打扫完，滚一边去！完美，比我家里都干净。此时女嘉宾如约而至，看得出来男方很兴奋，是他喜欢的那一款。这妖娆的动作，这性感的小脚丫，还有这饱满的身材，看到我们男嘉宾瞬间呆住了。呆子，瞅啥呢？瞬间反应过来，同样来了个绅士的礼仪。这小子自带 BGM， 开始舞动起来，张开翅膀瞬间变成芭蕾裙子，脑袋上的几根天线也随之晃动，踩着小碎步一边移动一边摇晃。大哥你可要小心脚下，摔了我可要改故事情节了。只见他越跳越带劲，已到了忘我的状态，像一个飞快的小陀螺一样转动着。雌鸟轻抖着翅膀，代表他目前比较满意。我的乖乖，这扫地机器人真带劲！别说是这只雌鸟了，我都被它的舞蹈深深迷住了。可惜人与动物不同殊途。小杨，汉哥不迷死你。他观察了一下雌鸟的反应，觉得还得再添2把火。追女孩一定不能心急，不然刚才就白跳了。看大招！雄鸟大招一出，雌鸟明显掩饰不住内心的骚动。雄鸟觉得时机已到，此时不拿下你更待何时？最终发生了大家都不愿意看见的一幕。世界上